看大而化之，全世界只有中国大陆、古巴、伊朗还有北韩是禁用脸书 FB 的。不过据说现在中国大陆很可能就快要解禁了。没错，因为这次习近平访美的时候和脸书的创办人的这个祖克伯见面交谈，而且全程用中文，虽然只有短短一分钟，让大家在想这个脸书会不会在中国大陆解禁呢？到底会不会？今天赶快进入本周的预言观点。我们这个星期预言观点要先从习近平的粉丝团来说起好了。这个习近平的团队把他的第一个粉丝专页开在禁止大陆人使用的脸书上面。预言姐您自己看，我也看了啦。预言姐您自己觉得好看吗？他的回响如何？我们先讲啊，就是习大大不是他在9月20号访问美国嘛？22号，就他的脸书是9月18号开的，可是真的大家都不知道。这个大陆媒体也不知道，我们也不知道，也反而是那个祖克伯在他的脸书上面说习大大开了他的专页的，大家才注意到。我看了他这个脸书的页面哦，我要很平时讲，我觉得好啦，可能因为他是国家领导人，我觉得页面就是他的整个脸书的画面看起来哦很严肃，而且因为他里面几乎就是在他访美期间报道，比如说有这个五十五个影片，500多张照片哦。对。不过如果你要就俏皮或是诙谐，我觉得反而不如他的学习粉丝团的呈现要好一点。但是不管怎么样，人家有105个按赞，105万个，对，105万。不过大陆网友后来知道的时候，还有一帮网友好像对这个很质疑，说会有105万个按赞的吗？因为在大陆真的是看不到啊。另外一个说法应该就是说，这是105万，全部都不是我们自己大陆人在说赞，是世界上的人在说赞。各自解读，各自理解。不过就讲由这一次哦，就是说因为这个，其实脸书哦，你看中国大陆是2009年那时候正好是那个新疆乌鲁木齐75动乱之后，它正式禁止它的。其实，在2010、2012的时候都有传出来大陆会解禁脸书，可是真的是指纹楼梯响，不见人下来。那脸书的 CEO 啊，祖克伯呢，他现在脸书在全世界已经有14亿的用户了啊，可是他不满足，因为他面对中国大陆6亿的网民的这个市场，他一直想要这个进去哦。那但是就是说，之前大家都是想说，如果你脸书以你按照你现在的自由交谈快速的风格的话，大概进大陆不容易。所以这次为什么会引起他说，哎，脸书进大陆有谱呢？就是因为习近平他去了美国，在西雅图那场科技网络会议之后哦，论坛之后呢，接见科技大佬。原来这些大佬在那边以为说等习近平来，只不过拍拍照个相而已。哎，没想到习近平进来，当然跟排名第一的那个祖克伯就握了手，而且中文交谈了1分钟啊，这可贵的1分钟。那我们当然不知道谈什么啦，但是祖克伯又立刻在他的脸书上面抛出那张照片，虽然习近平是背面的，然后就说他觉得是他个人的这个非常值得谨记的这个一页，这个方面。然后因为最主要是随后啊，为什么会传出来脸书可能进中国大陆，而且时间都有了，说是明年元旦。就他访问完之后啊，这个我看是9月28号，在中国记协北京的，他们都会找驻京记者一个媒体查叙，找了那个外交部下面的中国国际研究院的美国所的所长滕建群，而且呢，我觉得这个都是有安排的，是北京中国日报记者哈，他问这个滕建群说，哎，是不是习大大跟这个祖克伯的会面呢？代表脸书进大陆有谱？这滕建群讲的妙，他就说，这中国领导人都愿意接受脸书了啊，那意思就是说呢，那脸书进大陆哈，其实是可以的，只不过呢，看这个时机而已，所以才有这么一个的东西传了出来。但是这个有一个蹊跷哎，他这个脸书粉丝团到9月底就不再更新了，就僵尸了。所以就是说，这个习大大这个脸书啊，他是很明显的，就为了他访美特别设的啊，就把它当成宣传工具吗？对，最后一个是停在9月29号，而且他又特别播出一个短片。有没有就是说习大大在就讲习大大的成长，说他小时候呢是很辛苦的成长起来的，然后又说讲还有彭丽媛的画面，说他们是模范夫妻，然后还有彭丽媛在这个联合国大会演讲的这个画面。那当然就是说，我想说中国领导人其实他们也意识到，你说世界有名的领导人各国，奥巴马
哈，然后呢，德国总理梅克尔，咱们的小马哥，大家都有这个脸书，欧巴现在甚至有这个推特来跟来这个来沟通。那所以就是说，大陆也认识到，就是说，虽然他脸书在大陆禁呢是禁的，可是他哦，其实像外交部他们其他的网络部门哦，在对跟国外某校联系的时候，他对外就是用脸书，可是大陆看不见，所以大陆网友知道习大大有这个脸书的时候，真的很酸呐、啊，因为我们晓得，不要笑成那样子，真的。他说为何独后歪果人？对，而且屏蔽的，只要你点得不了，就是 no， 404 no not fun 这样子的情况，所以这个大陆网。我们就算说你这个习大大呢，你是在跟这个404把祖克伯当成404哦来这个交谈吗？可是我是觉得有意思是说，因为这个事情我再回头注意看哦，才发现说这个脸书哦到大陆，中国大陆登陆哦确实是有谱了。但是因为你看去年十月的时候哦，大陆现在网络安全办公室的第一大主管卢伟，他呢在这个他就曾经讲到啊，他就讲到就是说呢，他说脸书啊。不是不可以进中国来，也不是可以进中国来。当要进来的话，外国这些网络公司进中国就要遵守中国的法律。他说道理很简单啊，你们不能进来中国了，要赚中国的钱了，又伤害中国人。然后去年十二月，卢伟到了脸书美国的这个总部去参观。祖克伯，我说此人他真的是深谙中国关系，不简单。2010年，他专门请了史丹福的一个中国博士教他中文，每天一小时。然后这样学的，你看2011年学了四年哦，因为去年十月他去北京清大演讲的时候，全程用中文不简单哎。对。然后去年十二月，卢伟到这个脸书总部参观，这祖克伯呢，当然用全程跟他中文不用讲，特别在他的桌前摆了一本什么《习近平谈治国理念》。哦、那自然跟着拍的大陆媒体就注意到，然后祖克伯就跟这个卢伟介绍说呢，我公司的员工，我每个人买了这本书发给他们看，所以这个关系真的是做到位了。而且我相信啦，就是说中国大陆已经跟祖克伯已经就脸书开放脸书登陆已经在做私下的谈判了。而且我也相信说祖克伯，而且你看他这么积极大陆市场，他说为什么学中文，因为他热爱中华文化哦，什么他的太太是华裔美国人，奶奶是中文，要讲中文的。祖克伯他为了这个6亿的互联网人口市场的话呢，他好有心哎，他会接受北京的要求什么？就是说你的脸书要登陆大陆，不是原汁原味的，绝对是要在我的同意之下的那个版本来进中国大陆。其实大陆这样要求也没错啊，卢伟他说的好像也有道理啊，你要到我家来卖东西，你当然要遵守我的规定，到即便到我家做客不也是一样，这就是中国特色。我们就看这个习大大，他在这个就是他在跟这些 CEO 合照的时候，大家没有想到他给他搭个演讲台，他说了短短几分钟的话，我就觉得很有意思。他会讲说呢，他说这个网络现在是全世界的无远佛界，对不对？可是呢，就是说他倡议哦，世界包括中国要构建一个什么样的网络的这种平台呢？安全、合作、公开，而且公开对。可是他说这个国际网络公司，你要到一个国家去，你哦，他倡议要安全公开合作，就是适合那个国家国情的网络管制。那这他的原文不是讲的管制，就是适合那个国情的所谓的网络公共政策，这个就是审查制度嘛。那当然就是，但是我们讲说今天这个脸书，所以在全世界现在变成最大的社群网站，因为它的快速、它的公开、它的自由交谈，那就看祖克伯是不是就说先踏进去再说。你说就我来讲的话，你如果今天进了中国大陆的这个脸书是处处要受到管控的话，是具有中国特色的脸书的话，那其实现在跟在大陆他们自己本身的那个社群网站人人网对不对、那你有什么好拼搏好有更加不一样的地方呢？但脸书上面的歪果人比较多，就是可以连通到我们的那种，就可以连通的那个海外的社群会比较多啦。其实啊，祖克伯他自己有讲，他说其实他真的是他从来没有对中国大陆封锁他的脸书有一句谏言，他老说他说脸书已经在中国大陆怎么讲，就是中国大陆一些那个公司，他为了跟外国公司的合作，他们将用脸书就是广告。把那个广告放在这个脸书上面，所以祖克伯就说我们已经在跟中国大陆有合作，而且他讲的多么的学习的中国的谦卑，他讲说呢是要脸书是想要帮助中国世界各地跟中国大陆连接起来，了解中国的文化，所以人家能成为这个 CEO 不简单的。祖克伯他为了要进入中国市场真的是好用心啊，是只能这样讲。看起来脸书要登陆似乎是有谱的，广告之后回来我们再跟大家聊一聊
谷歌的重返中国之路。When he was young, he had no idea he would one day lead his country. He had a tough time growing up, but he was a top student, graduating from Tsinghua, one of the best universities in China. He worked up the political system from the bottom, serving in different posts across the country. That's his wife. She's a famous folk singer. To the Chinese people, they are really a cute couple. He proposed the Chinese dream.Because he knows Chinese people believe their country can be better. With him as president, China is gaining confidence and moving forward. Xi Jinping is the man who is changing things.如果常看大陆的网站，你会觉得这个动画不陌生，对对对，是不是跟很多比如说像什么学习系列的动画很像？非常像。而且说到这次他的脸书在随着访美的期间大肆的曝光。好像里面有一些片段是很有趣的，好像彭丽媛特别受欢迎。对，就是彭丽媛在联合国大会演讲的那一段，好像点阅了有20多万人，然后还按赞的有1999人，最受欢迎的。不过我们因为刚刚讲到说祖克伯啊，他。我不能用处心积虑哈，这不是好的词，就是说呢，他用心良苦，用心良苦，深思熟虑，想要回中国大陆市场，然后他也知道说一定要让中国领导人留下深刻印象。可是呢，后来有一个几乎漏网的新闻呢，就显示他有点做过头了，还是不了解中国官场什么呢？他太造进，对，就是在那个华盛顿的奥巴马的国宴上面，这祖克伯夫妇获邀，他的太太是华裔啊，华裔的美国人，2012年的，谈了8年恋爱，2011年才结婚，然后现在怀孕了啊。Chinese 生红干一块去，然后祖克伯是跟习近平坐在同一桌上面的，结果而且这个消息是哪个透出来，我就觉得有意思了。学习粉丝团，人家这个学习粉丝团是正宗的，贴近习近平的一些新华社或者人民日报那种团队。他做了什么呢？他就说呢，这个祖克伯在这个国宴上面又跟习大大闲聊天，就跟他讲说，希望习近平能够帮他的孩子取一个名字。那我想，如果习大大真的答应了帮他孩子取名字，那可不得了了，对不对？他们关系就非同小可喽。可是呢，习大大非常有中国人的智慧，很委婉的拒绝他。他就会说不要。习大大是说呢，说这个取孩子是个非常孩子取名字是个非常慎重的事情哦，这可能我没有办法。所以我觉得这点，我后来看就是说，学习粉丝团刻意透露这一点。其实我想，他就是习大大那边，他不想让外界认为我跟美国这些 CEO 呢，我都是大家彼此互相重视友谊。可是不想人家造成一个印象，尤其是一直在外界。在广泛的在讲说，哎呀 ，Facebook 要这个回大陆去，让他觉得说我习大大独厚哪一些 CEO， 万一又被他的政治对手解读说你是不是接受了他的什么什么样的家族，什么好处不惨了吗？所以祖克伯这一点啊，我想他真的又上了一课。对他反而这个部分没有做好，对，太着急了，诀窍没有拿捏的好，真的分寸没拿捏好。除了脸书之外，好像 Google 现在也很积极哦。是，所以我们就讲说，这次因为脸书，人家就想到 Google 对不对？谷歌呢，现在而且华盛顿。这个那边的新闻媒体传出来说法是说，有望今年秋天他用这个 Google Play 重返中国大陆市场。可是现在已经是深秋了，都深秋了。不过我也相信说，因为谷歌就是说，我知道就是说，他现在已经在各方面各个注册不同的中国域名，他急着要返回去。还是那句话，这么大的中国大陆市场，5年前2010年1月的时候，他因为极度不满。就是中国政府的审查制度有没有？还有骇客，对，还有骇客的入侵，而且他认为那个骇客入侵绝对是政府在背后支持的，资料什么东了，多方交涉未果。其实那个时候 ，Google 的内部哦，他们有分派，他们的总裁哦是说我不要撤，那另外两个就是他的原始创始人说撤，怎么可以这样子干涉我们？那时候才发生说他宣布撤之后哦，有人要到他在那个北京清华科技园的那个办公室前面献花，就那个保安进来说。你这个要献花，你要登记，那就是非法献花，这个还成一个词有没有？可是谷歌当时真的是打错算盘了，也让我们感觉说，中国大陆你要防这个所谓的长城防火墙，要防你们这些哦易如反掌。谷歌心想，我退出中国大陆，对不对？我在香港啊。
我用香港域名什么把我这些还是一样啊，对不起，他忘记了香港是一国两制、是在中国大陆的祖国下属，所以呢一开始是大陆还其实比较仁慈一点，用禀币的方式，或者是说这个不行，我就封你。 Google 就不服气啊，好啊，就用了各种的隐秘的伺服器，心里想说你封不了我吧、中国大陆就一看得了行，我整个直接把你 IP 给切了，你就什么都进不了了，什么都没有。就这五年以来、Google 眼看它的搜寻引擎有没有，它退出来了，人家百度做大，在大陆做大，现在想想还是生意重要啊，所以现在是确实千方百计要回中国大陆市场。那显然他必须退让，就他也讲拒绝公布他的资料，客户资料这件事情上面，他可能就要退让了，全部都要退让，包括这个苹果有没有？苹果他们也是啊，而且大陆现在各个那个手机哦，不是都要下载各种软体嘛？苹果他们就有，他们原来里面有个软体，就是说可以看见那个是就是那个国际那个。那些就各种那个书，可是因为里面有些是这个禁书的，现在苹果自动的把这个软体拿掉了，就是说他知道大陆对哪些大陆民众还是禁书，他也不要了。所以就是说 Google 现在他为什么要现在传出来是要 Google Play， 就是说呢他另外一个的这一套的在中国大陆市场重新出来之后呢，它是完全按照中国大陆要求，而且呢就是哪些是敏感的，哪些是不可以的，对，全部就是不要照他的要求。之前大陆媒体曾经报道过，就谷歌想要重返中国大陆，他们自己想出来一个弹性的做法，便是凡是在中国大陆注册的用户，他的资料就给大陆，我就给你，但你是在其他中国大陆以外的，他就继续维持他们的个资，是没有错。而且现在中国大陆各对于各个像这样子的社群网站，什么什么微博啦，哦那个微信什么的这些的，全部都是通通采用实名制的。而且像这个当年 Google 这个事情，还有一个还传出来一个说法，就是说为什么谷歌后来被禁呢？这个跟周永康、李长春有关系了，我有看到那个传闻了。确实是这样子。周永康某天呢进 Google 去一搜，发现是李长春还是周永康？周永康吗？对，就周永康他那时候发现，就是说呢，怎么 Google 里面他周永康还有他的家族什么都有，就是说周永康那时候并不是说要封他，只是说对这个要注意管理。那有两种说法，一说是说李长春下的命令，可是另外一种说法是当时中宣部部长刘云山下的命令。总之呢，就把这些 Google 给封了的。所以我觉得其实，可是像这个大陆网友都想方设法的希望能够翻墙爬过去，有没有？所以现在其实道歉也是，你是因为他们常采用一个封的说法，就是呢这个设定敏感词汇的，啪啪啪你就看不到，所以他也比如说你什么温啊、湖啊，对不对？那大陆网友我就觉得有个例子，对，那个都被封了。可是大陆网友很天才，薄熙来事件之后有没有？因为薄熙来事件其实跟温家宝、周永康都有关系。你不能写温，不能写这个周啊，叫做什么？天线宝宝大战康师傅，就一语双关，可以让我们现在看温总理确实很像天线宝宝，很可爱的，对不对？周永康康师傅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做，真的是，你要讲苦中作乐也行啊。不过我觉得很有意思，就叫做斗志啊。是啊，可是苑姐，像现在假设他真的如愿让脸书跟谷歌重返中国大陆，就在中国大陆伸拳踢腿，那代表中国大陆在新媒体这一块，它真的就放松了吗？这一点我们讲习大大他真的是厉害哦。我们从这个去年二月他成立了中共中央的网络安全信息工作领导小组，他亲自任这个组长，就可以知道说他要开始抓紧网络这一块，因为他知道网络尤其是包括这个社交平台、社群网站的这一个微博之类的，是现在新媒体发展的重要趋势。那现在大陆做法就采用一个叫做严控，一个叫做软的跟硬的，有没有？就两面手法。对对对，包括去年底，像去年的那个习大大呢，就强调说呢，这个对于这个大陆一定要，他就指明说，大陆一定要发展几个在国际间有影响力的、有亲和力的这个新媒体。然后对于新媒体的重要人士呢，要改善跟他们的关系态度。而且像这个今年的五月的中央统战工作会议有没有，就明摆的，就是说明讲要对新媒体人呢做了拉拢这个手段。所以他现在一方面是就是说，严格的管控哦，我跟你讲，那个管控真的是像那个 LINE 有没有？去年进去了15、可是因为去年七月香港的战中就没了，那现在有了，我去大陆有，可是时有时无。然后他其他所有的，就是你看他的从1995年到现在的这个其实到现在他整个网络管控的法规哦，有60条。
铺天盖地全管掉了，所以他现在就是说呢，一方面这样子，一方面呢，他发展他自己的新媒体来抢占这个话语权，然后再加上这些国际知名网络公司，我要进大陆市场，通通乖乖的实名制，听你的话。就这么形成了。那这也难怪，因为中国大陆有6亿网民，他在管理分寸的拿捏，对官方来讲其实是一个很大的新挑战。下一段回来我们要回答网友提问。习近平访美在中国大陆近看的这个脸书上面开了粉丝团的专页，让外界秀出了这个开放的风向球。于是我们的网友就问了，他说未来北京是否会在各种网络领域上面进一步的开放跟放松？玉燕姐，会适度的开放放松，可是但是我的重点在下面哦，它适度开放放松的前提是什么？就是我讲的，像这个脸书 Google 想要再重回或是进入大陆呢，要按照它规定那个版本，哪些可以哪些不可以，而且呢大概你这个注册的这些实名通通名单要给他，然后随时他要求你提供这么讯息，包括像大陆现在他自己的新浪啊、阿里巴巴、腾讯这些网站都主动的提供这个审查，主动对于这个他所谓客户的资料，客户资料，然后传播什么恶意讯息的、煽动叛乱的这些呢，到主动给他删掉，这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讲，就是说呢，他其实在如果有他这种各种的现在网络管控之下，大概呈现的这种网络的，我们讲说这个微信也好，什么也好呢，他呈现出来的东西呢，哎，真的按照他的要求是干干净净的。不过我看了大陆网友讲了一段话，其实看起来真的是要说笑中带泪，泪中带笑吧。他们自己调侃就讲，就说呢，你封了这个，你封了 Google 没有关系哦，因为我们有百度；你封了 Facebook 没有关系哦，因为我们有这个人人；然后你封了 Twitter 没有关系哦，我们有这个。这个微信啊，还有一个是说，对，然后他说，对，可是呢，这个哦，他说你封了 YouTube 没有关系，因为我淡定，下面就说我们淡定，因为呢，我们有优酷。可是当一旦我们到了外面的世界，翻墙到了外面之后，我们发现说，原来这些很多重要的自由的资讯。就默默的没有了。我看了这段，我真的觉得，其实就像我讲的，像我现在常去大陆出差哦，真的这方面也挺有困扰。还有还好不错啦，微信啦，哈，这个至少可以。可是真的在大陆出差，你会发现说，而且 LINE 也是时有时无的，就是说你对外面我们想要知道的那种情况哦，真的是不知道。我们知道的情况都是经过中国大陆它相关，所以它现在管这个网络管控它的部门，公安部哈。网络信息办公室，然后呢，这个文化部哦，然后这个广电总局，什么通通都在里面。哎，他连这个为了这个网络的管控有没有？大陆现在不都机上盒吗？对，去年那个广电总局啊，他把这个数位化，他规定这个。机上盒有些内容哪些不能播，而且用的机上盒必须是它国内的唯一这个牌子，所以我们在中国大陆会感觉说，当然你要我看到我吃到的资讯哦，就通通是他们经过非常干净的清洗筛选过滤之后，很健康干净呈现的给我们看，然后等到我们出来的到了我们自己的世界之后，才发现说好像什么不太一样嘛，那就是看你自己的接受度或者怎么样，或者是说呢继续对抗，就是说呢你封我的，我们现在有翻墙，对不对？翻墙今年1月开始也被封，不给翻了。那呢大家就是说技术上做，大家彼此来看谁厉害。不过我觉得这点方面真的大陆真是强项，哎，可以得诺贝尔，有这个奖励是给他得的，没这种奖，如果有科技奖励给他得的。小心玉燕姐，你要被网友黑了，我跟你说。无所谓，我没有脸书。我们台湾说网路嘛，但大陆说互联网。那现在大陆这种情况，会不会以后就干脆叫它自联网算了？其实这是具有中国特色啊，毕竟国情是不一样。我觉得网路世界的管控，不管是松或紧，大家都可以持续观察中国大陆未来究竟会怎么做。今天非常谢谢玉燕姐，谢谢您的收看，明天继续大而化之。